机会在大家面前跟你说我爱你。哦就那么确定，就是你想要跟你结婚。我一直都没有一个具体的答案，但心中就只有一个想法，说当有一天我遇到了，我就会知道。遇到你的时候，就知道。你是我生命中最美丽的事物，让我懂得感恩，让我懂得惜福，让我懂得包容。爱上的时候，明明东西就在眼前，你还会问我说东西到底在哪里的你。然后，爱上会包容我大小事的你，然后也爱即使在生气的你。那在未来的日子里，我蒙爱心会全心全意的照顾你。接吻的日期，我不知道。3、2、1，下列哪一个是新娘的唇印？都不是。对。亲吻伴郎，亲吻你的伴郎。不用，用抿的就好了。哦，谢了。你进来吧。你干嘛？你干嘛？欸，舌头会流血吧？哦。我靠！没有，不要打开窗，不要打开窗。好，放开！过一颗吧。哦！野猪骑士来了！我以后不会再玩芭比机，然后有一个快乐的老婆，才会有快乐的人生。我爱你。小把我就是教育到这么大，然后这么照顾我，就是受你们的这恩惠很多，可是都没有什么可以报答你们，我就嫁出去了。我觉得很感谢你们，可是就算我今天结婚之后，我也会常常回来看你们，我跟乃青都会常常回来看你们，所以你们不要太担心。然后你们在家里就是要好好照顾自己的身体。每天都要开开心心的这样。爸妈，谢谢你们把静兰带到这么大，然后把她照顾得很好，然后之后可以交到我手上。那我以后未来也会好好的照顾她，然后我会好好的对待她，不会让她受任何的委屈安尼。也希望说之后你们不是觉得说是嫁掉一个女儿，而是多了一个儿子。然后我跟静兰也会常常回去看你们，然后也会常常回去陪你们，这样。
天那个我把进来交给你，我们真的很不容易把带到大，真的我们很辛苦，而且从小你看把他栽培到研究所毕业，对不对？真的我们会有大其实，所以你一定要好好的对待他，不要辜负他，爱他一生一世，就不管说好坏都要互相扶持。好，